动对18号发起进攻，他一腿子将18号给踢飞，撞碎了身后汽车的挡风玻璃。随即，二人开始在高速公路上展开了激烈的追逐战，引得马路上无辜的司机们相继发生车祸。贝吉塔一个暴气将身后驶来的车辆化为了尘埃，他再次朝前方的18号冲刺过去，一拳打穿了一辆黄色载客车的车顶。18号快速拉开和贝吉塔的距离，二人重新回到了17号和16号这边。见18号摆出这种不屑的表情，王子越看越不爽，他伸出左手准备发射大爆炸攻击。此时18号身后出现了一辆大卡车，王子快速发出一发光波，但被18号跳起身闪避过去。可怜的大卡车连同司机瞬间蒸发，18号跳到贝吉塔的身后，他表示自己接下来将拿出全力战斗了。趁王子还没反应过来，快速冲刺上前，用自己的脑袋顶撞贝吉塔的头，王子的额头瞬间挂彩。贝吉塔不服气，他打算给这个人造人一点颜色瞧瞧，立刻冲到18号面前。可下一秒，二人暂停了动作，